有人说你不食人间烟火哎。啊，这是整经面向20元的意思吗？我不吹，我没有听到那个说那个“的2个字，我以为是只有面线，谢谢。今天那个20块是讲错了，还是说真的是以为20块？你们讲是比我没有较少吃小吃。我没有听到那个说那个的2个字，我以为是只有面线，谢谢。可是只有有人说你不食人间烟火哎。啊，这是整经面向20元的意思吗？我不吹。